Hello，大家好，我是 William K。今天为大家带来这一款是 Acer V5 431，这是2012款的。它这个问题之前有遇过的是出现过蓝屏 Blue Screen，然后现在的问题就是我们来检查看什么问题。它出现了这 Acer logo 之后，我们 Normal Start， 它就这样发现 hang 着。停着了，然后无法进入 Windows 里面正常操作。而它会这边它的 Hard Disk 会有一种声音，就是好像那种，就是在这边呢，这边当你 on 的时候，开电脑的时候，它会有一种声音，这不懂你们听得到吗？听得清楚吗？它有一种好像卡着声音，塔声的声音。OK， 通常呢有Hard Disk 这边出现这样声音，然后无法进入 Windows， 通常都是 Hard Disk 已经坏了，所以我们现在帮它换一个新的 Hard Disk。我们现在要把它拆开来更新新的 Hard Disk。首先，我们先把这个电池给拆出来先，然后把全部上面的螺丝全部拆下来。这个刻就不需要拆了，这个刻是那个 RAM 的刻。所以这个就是 Hard Disk， 我要把它拆掉，然后更换新的。声音是发自来这边，所以这个应该是损坏了，所以无法进入 Windows 正常操作。然后这是一款新的 Hard Disk， 所以我们更换。因为现在已经换了新的 Hard Disk， 所以里面是空的，没有 Windows， 没有 OS 什么，所以我们必须现在要把它安装它原本的 Windows， 因为它是原装版本，所以我们会安装新的 Windows 下去。怎么 install Windows 呢？我们会在另外一个影片教大家，请看这个 link。OK， 现在好了，我们已经安装了新的 Windows 全部了。所以我们只需要把缺少的 driver 安装好就可以正常使用了。可以上网下载，这些是缺的 driver， 之后我们上网下载它的 driver 就可以了。所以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谢谢大家的收看。如果有帮助到大家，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分享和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 谢谢。